嗨，各位，欢迎收看本期开箱玩物质，这里是白猫。在这个全新系列里，我会给各位带来各种奇特且充满噱头的电子产品，并将其开箱体验。那么今天这期视频，我更换掉了我的主桌面音响，因为之前的小书架箱虽然便宜好用，但是其声音还是略显单薄，所以就有了今天这期视频的主角奥奇 Thunder Pro Plus， 一个仅靠中置条形音响加紧整扬声器就能够组成 7.1.2 声道的声音系统，这波可谓属实是鸟枪换大炮了。那么接下来我就和各位分享一下这个音箱的各种特殊功能以及使用感受。外观设计上 ，Thunder Pro Plus 的调音箱体采用了大量的圆弧设计，整箱体非常圆润，外壳漆面为银灰色，正面有金属网孔。网孔内侧的两边则是配置了2颗正面全乐单元，顶部可以看到中间有2个椭圆形组件，这是它的低音振膜，底部也有同样的设计。那么在顶部的两边则是高音单元和低音单元组成的同轴单元，也就是天空声道。箱体两侧的内凹部分就是它的侧环绕单元了。紧整音箱这里就很简单了，接触面采用了硅胶材质，两边各有1颗后环绕单元，结合杜比的官方认证，就组成了 Thunder Pro Plus 的 7.1.2 声道系统。Thunder Pro Plus 的连接方式多样，来到调音箱体的尾部，我们来看一下音响的接口配置。从有到有依次是电源接口、3.5 AUX 输入、耳机接口、麦克风接口、音响的旋钮控制器接口、紧整配对按键以及用于插入紧整接收器的 USB-A 口。旁边的话还有用于连接 PC 或者是 PS5、Xbox 之类主机的 Type-C 接口。音响也随机附送了一根 Type-C 的线材。PC 端还可以下载对应的驱动软件，我们可以用软件调节 EQ 声音模式，并且还有详细调节灯光颜色的功能。接口处最右侧还有2个 HDMI 接口，其中一个是 ERC 音频回传，专用于电视的连接；另一个普通的 HDMI in 就是给电脑准备的了，接到显卡上的 HDMI 即可实现 PC 端的杜比全景声。另外，除了 AUX、USB 和 HDMI， 我们还可以通过蓝牙进行无线连接。不过，如此多的连接方式，实际能启用杜比全景声的只有 HDMI 连接。包装盒里面也附送了一根 HDMI 的连接线材，另外还提供了2组替换脚垫，分别对应了3种不同的摆放高度。Thunder Pro Plus 的控制方式有2种，一种是刚刚的插电旋钮控制器，它的旋钮手感还是很不错的，我们可以用其控制电源开关、音量大小，尾部还有2颗小按键，分别可以调节场景模式和音响的信号源。另外它也提供了遥控器的控制方式，个人也觉得遥控器的体验要更加方便一些，我们可以通过遥控器来控制每组单元的音量以及比较基础的灯光控制。现在我们来正式体验一下 Thunder Pro Plus 的声音表现。作为游戏音响，我们当然要先来看一下它的游戏表现。那老粉应该都记得，我是一个非常热衷于 RAC 竞速游戏的玩家，所以首先我们来看《飞沙地平线5》。在 HDMI 连接启用了杜比全景声的情况下，它给我的体验可以说是非常显著的。在车内视角可以非常清晰的听到发动机的轰鸣是从前方传来，而排气管的回火声是从后面传来的，并且在载具漂移时也能非常清晰的听到从后方传来的轮胎声。那在第三人称视角下，载具的所有声音都来到了前方，后方则是微弱的气流声，并且在与街车擦过时，我也能清晰地感知到车辆从我的左前到左后的风切声。不过这里由于收音设备有限，就无法还原我的真实感受了。
总的来说 Thunder Pro Plus 给我带来最特别的使用感受就是其方位上的感知，它的环绕声道体验绝对是普通的 2.1 声道音响无法带来的。而现在的 3A 大型游戏也基本都有适配多声道的家庭音乐设置，而且在 Thunder Pro Plus 就是一个小型的环绕声道系统。虽然不敢说它的声音效果能与那些价值5位数的家庭音源系统100%相同，但从我的个人体验来说，70%的效果它是做到了。毕竟它的体积摆在这里，这可比在电脑周围摆上8个音响单元要方便了太多，而且也基本不会有人这么做。那些设备也一直都是专属于客厅以及影院的，而ROG做的就是把它浓缩了起来，让 PC 玩家也得以在自己的桌面上享受3A 游戏它原该有的声音表现。所有现场单位继续搜索该区域。相信各位在游戏之余也会用外放听音乐，作为一个音响，音乐表现也是一个比较重要的标准。但 Thunder Pro Plus 的表现只能说达到了1000元段位的水平，作为一个条形音响，我认为它已经做到了极限，效果肯定是比不了同价位的双声道监听音箱的，但中高低音都在线，而且中间这个看似不算太大的低音单元也给到了足够强劲的低音。用听个响来形容它，我想会有失偏颇，但听个爽那倒也未必，这点主要就看各位有没有吃过好的了。那接下来的话，各位可以听一下几台音箱的音乐对比。1年前的我们过得那么快乐，充满笑眼泪的时光 ，baby。我以为走下去是一种默契，你却说你需要离开，需要一些空间呼吸。Baby, bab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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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h baby, baby, oh baby。是不是拥有以后就会开始要失去？越离得越多，却越想要有，爱也无法回答所有的问题 ，baby。10点半的飞。Baby, make it classy. Baby, in the hood, yeah. Baby, keep it real with you. Baby, like a preacher. Baby, try to still sell. Baby, fighting all for the shit. Baby, need a rhythm. Baby, gotta go clean. Baby, having 4 or 5 good. Baby, got church. Baby, probably still drug good. Baby, ain't trying to be a rock. Baby, make it classy. Baby, in the hood, yeah. Baby, keep it real with you. Baby, like a preacher. Baby, probably still sell. Baby, fighting all for the shit. Baby, need a rhythm. Baby, gotta go clean. Baby, having 4 or 5 good. Baby, got church. Baby, probably still drug good. Baby, ain't trying to be a rock. Baby, make it classy. Baby, in the hood, yeah. Baby, keep it real with you. Baby, like a preacher. Baby, probably still sell. Baby, fighting all for the shit. Baby, need a rhythm. Baby, gotta go clean. Baby, having 4 or 5 good. Baby, got
どこにいたの生きてきたの遠い空の下二つの物語海とはあなた横の糸は私織りなす布はいつか誰かの傷をかばうかもしれない。好的，那最后就来说一下奥西的一些功能使用方面的体验吧。那首先就是它的颈枕，这个颈枕它是无线连接由电池供电的，那电池续航最长可以使用12个小时，无线连接则是使用了它自己的无线接收器，那采用的是 5.8G 的方案，延迟低于19毫秒，几乎是不太能感知得出来。把接收器插到 Thunder Pro 尾部的 USB-A 口，并按下两边的配对按键即可连上颈枕音响。另外 Thunder Pro Plus 有一个小不足，就是当你没有播放任何音频时，它会自动进入一个休眠模式，当你再次播放时，它会有1到2秒的反应时间去唤醒它，会有一种卡了一下的感觉，但这与延迟无关，只是前1-2秒没有声音罢了。而且这个现象呢，会在启用了杜比模式的情况下会更加的明显。那最后来总结一下吧，奥西 Thunder Pro Plus 的价格，我想各位应该都知道差不多了。那这对于一个多媒体音箱来说，确实不便宜，甚至可以说是很贵了。如果你把它与普通的双声道音响做比较，那它就很难能体现出自己的优势。但如果说结合 7.1.2 声道、杜比认证这一极其特别的卖点，与那些动辄上万的组合音响进行对比，那还真就没有显得那么贵了。也正如前面所说的那样，它最大的优势就是把多达8个箱体的系统融合成了2个，并把它端上了电脑桌面这一不是那么宽敞的使用环境。当然，你想把它作为一个电视的回音壁也是没有问题的。好了，那以上就是关于奥西 Thunder Pro Plus 的全部内容了，感谢各位看到这里。无论是购买前了解，还是路上消遣，在我这作为你的加饭菜，希望这一视频有帮助到你。那喜欢这一视频的话，帮我点个1键3连，我是白猫，我们下一视频见。